大家早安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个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对不起。我们来看一下这个。抱歉，抱歉。枢府穴位于胸骨旁、锁骨下，对于有痰、咳嗽、气喘等症状有改善的功效。经常按摩还能够提升免疫力。哎呀，这个月我们的目标是营收2000万。